用一把钥匙就能测试出冰箱里的食物到底新不新鲜。没有出远门的时候，准备一杯水，放那些结冻，结成冰块一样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我们把钥匙放在这上面，你看就在顶上不沉下去，然后我们就放在冰箱里面，这样子。如果我们回来的时候看到这个钥匙沉在下面去了，说明中途的时候我们冰箱已经断电了，后来结冻或是沉在下面了。那这个钥匙沉在下面去了，表示这个食物已经不能再吃了，不新鲜了。